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很高兴为大家介绍这款新的这个手持式的声卡。我们可以直接接我们的直播线，可以接在这里，接在这里，一次可以接2只直播手机的，不过一般我们用一个，随便拿一个就可以插上去，然后另外一个就接在我们的直播的这个手机的这个耳机孔。那如果你直播手机没有耳机孔的话，就麻烦大家买转接头，转接头，或者呢，你不要用直播孔，你不想用直播孔的话，你就用怎么样？用这个 OTG 的方式，就用最左边这边有个充电跟电脑这个地方，你可以买这个 OTG 线，这样接上去，然后这一端就是可以让接我们的行动电源来充电哦。如果你用110伏可能会有杂音，那建议大家用行动电源充电。那另外一端你就可以接 iPhone 这样，或者说是你可以买 Type C 的我们有不同的 iPhone 跟安卓 Type C 的这个 OTG 线你可以跟我们购买。然后这时候呢，你这里充电的话，就怎样就可以帮本机跟手机一起边直播边充电也蛮方便的简单来说就是说，你如果用这个直播线的话，它就不用用这个 OTG 线就不用用这个直播线了2个择一就可以这是可以接直播手机的方法然后你这个伴奏的话，就是从伴奏孔进来伴奏孔进来，伴奏的话它是另外一条线另外一条线这个2个黑杠，刚刚那个直播线是3条黑杠，这个线不一样了这个3条黑直播线，这2条黑杠这个是伴奏线，伴奏线是让你接怎么样伴奏手机进来那你这一端你也可以去接什么？接你的这个电脑的耳机孔如果要电脑伴奏，就麻烦大家把这个孔贴在电脑的耳机孔就可以了，这样就从这个伴奏孔就可以进去了那这样你可以接伴奏手机、伴奏平板。那如果你是蓝牙配对也可以伴奏也可以蓝牙进来也可以蓝牙进来的然后再来就是这个监听的话，就是你耳机孔，耳麦就是耳机有麦克风的可以接这边，那你这边就是让你接耳机的接耳麦孔。那话筒就让你接5伏的电容话筒，我都接在这里那这边的那个整个那个效果我现在接给大家听一下了我们就用直播线来接我们的这个录影的这个手机好了直接这样接。好，那现在我们把线接上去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调音，这边有一个圆形的叫做模式当然这也是开关机了那还有闪避变声、消原唱电音跟内放，还有这些一共16种的这个掌声笑声。那我们现在一一为大家介绍那这个方形的调音呢，它是控制这个，我们现在按下去，它的 LED 灯就会这样亮。那也就是说，它是控制怎么样？麦克风音量，虽然这个麦克风灯没有开了你按的时候它没有开。第二个就是回音混响，第3个就是均衡高低音要高低。那伴奏大小声还有耳机大小声，由这个调音这个方形的按键来控制。那我们把它调在这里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按这个加跟键按这个加跟键来做怎样？来做麦克风音量的调整那其他也是一样，以此类推。我们按这个调音，它就可以，我们就可以回音大一点这样。那如果也可以按这里这样，它就可以到唱歌模式这也是模式，是第2排这里的灯就会亮这个调音的灯是不会亮。那均衡就是高低音那这个是伴奏的大小声也可以。然后这耳机你自己听到耳机大小声那我们如果要把它弄到这个聊天模式也可以，还有喊麦模式一般我们也建议你在聊天的时候可以用喊麦模式的这样可以有回音，比较有磁性一点。那我们可以这个调一下
回音小一点哦，这样子，然后用这个讲话的时候用喊麦模式哦，是这样。那这边还可以有闪避，闪避就是你讲话伴奏就变小声哦，你就短按就闪避，长按就变声哦，有没有？像长按就是变声的啊，那就变一个声音。它可以变另外一个声音。那如果你不想要变声，你就再按一下这个模式，就唱歌模式，哦，就或者是用这个喊麦模式，哦，这样。那如果要电音的话，你就短按就电音，那调性可以换。那内音放的话是长按，那一般比较少用了啊，这台机器去接电脑的时候才会用到这个接内放的功能，它是指电脑直播了。那我们现在就为大家再示范一下这个。示范一下这个16种这个过场音效了哈，它这个虽然它只有8个按键，但是8个按键它可以短按跟长按，短按一种，长按一种哦，大家可以听一下。哎呦我的妈！我最辣辣的爱你。么么哒，给大哥点点关注。哦，所以它一共有16种这个特效啊。那其他的这个详细的使用办法还有购买方式呢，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谢谢各位。